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教徒。抱歉，这部影片拖得有点久，最近因为在忙工作的事情，导致拍影片的时间减少。这部影片我将带来8000赫兹的高回报率键鼠开箱，分别是与 Q-RT 新合音旗舰版跟 POSA X-Lite V4 Quiz 联名版。会突然升级的原因就是，现在我玩游戏几乎都会开启补帧，那不管是单卡补帧还是双卡补帧，都会有一定的延迟。就想说换个高回报率、低延迟的键盘跟滑鼠来弥补一下，就来看看我又替自己买了什么样的键鼠吧。先来开箱与 Q-RT 新合音旗舰版，快速触发灵敏度最低可以到 0.01 毫米进行自定义。再来是说明书，配件有一个白色传输线。2颗 RGB 万磁王备用轴，8键拔轴器，键盘本体。哦，还有防尘盖，不错。而它是我目前碰过最重的键盘，重量有2公斤以上，堪比砖块。拿起之来非常稳定，不会轻易位移。底部配重是不锈钢镀金，一般版是钢化玻璃镜面。我个人是比较喜欢不锈钢镀金，玻璃镜面有脏污或刮痕会非常明显。虽然在底下平常也看不到，但这是一个感受上的问题。铝合金外壳经过阳极 CNC 处理，表面摸起来有细致感，雾面的外观灰尘跟脏污也会比较不明显。另外，与 Q-RT 不管是一般版还是旗舰版都没有脚架可以调整高度。其实我蛮惊讶的，毕竟这把键盘做工非常的精致，设计的时候不太可能忘了这么一个重要的东西。直到看了其他的专业 YouTuber 开箱，才知道与 Q-RT 是怕键盘太重，脚架会撑坏才没有提供。不知道高度适不适合自己，可以参考官方提供的数据，把自己的键盘调整到相近的位置试打一下。那我是挺习惯这高度的，因为与 Q-RT 的高度非常接近我平常使用的键盘高度。接下来接上后方传输线，让我来谈谈我对这把键盘最喜欢的地方——键帽。与 Q-RT 有81颗键帽，75%布局，黑白配色搭配一点红色做点缀，我非常喜欢。而且还有一个小彩蛋，每一个英文键帽上面都会有它开头的单字，像是 G 就是 Galaxy 星系，Li 就是 Liro 零，蛮有趣的。那有关注键帽的人肯定了解，一组完整而且有特别设计的键帽，通常都不会太便宜，基本在1000上下。有些好看的或是联名款，可以卖到2000、3000甚至更高的都有。这组键帽以它的品质，如果它是完整键帽套组的话，我认为市面上应该不会低于1000块。但它只有81件，少了数字键跟一些键帽，价值会再低一点。不过依旧非常值得收藏。那如果讲求 CP 值，可以买一般版，有新合银跟深空灰，比旗舰版便宜500块台币，但在配重、键帽、定位板会有小差异。性能同样都有 8K 的回报率，0.125毫秒的低延迟，0.01毫米的快速触发自定义。接下来看键帽跟轴体，与 Q-RT 键帽分别是 PPT 热升华加 P 型适应的搭配，黑白配色有种说不出来的美感。轴体会用副的 RGB 万磁王轴展示，这边就不拔了。先来讲键帽 ，PPT 热升华相对于 PC 适应，虽然不能透光，但不容易打油，上面的颗粒感提供更好的手感。PC 适应呈现半透明，非常透光。RGB 一开，灯光的呈现真的没话说，但一有灰尘就非常明显，平常要做好清洁。RGB 万磁王轴总行程 3.5 正负 0.2 毫米，初始力道35正负5克，线性手感。个人觉得按起来回弹没有之前的科兹 Q-Lite 风雨轴好，声音听起来没有这么的 Hi-Fi。怎么说呢？每个人喜好都不同，我就是比较喜欢科兹的风雨轴打感跟声音。那磁轴的优势是它可以透过里面的磁铁移动，让或传感器根据磁铁的位置捕捉磁场的差异来进行自定义触发。接下来我想比较一下与 Q-RT 跟 Q-Lite 之间的做工差异。先来看定位板 ，Q-Lite 定位板是塑胶材质，用力按下去会有明显变形。与 Q-RT 碳纤维材质则是几乎感受不到变形。
稳定性不错，尤其 RGB 万磁王轴对精度的要求很高，使用碳纤维的确是一个不错的方案。再来手感跟声音，先从 TTC 制作的 RGB 万磁王轴开始试。再来是9指代工的风雨轴，这两个都试完后，我还是比较喜欢 K75 Lite 打起来的声音跟手感。K75 Lite 打起来会比较 Q 弹跟手，定位板材质偏软不正手，声音有 Hi-Fi 感。与 Q-RT 使用碳纤维定位板，获得稳定性的同时，材质就是会偏硬一点，打起来会微微的正手，打久了我自己手会有点不太舒服。声音也没有 K75 Lite 这么的 Hi-Fi， 尤其是空白键。与 75RT 跟 K75 Lite 真的差非常多，当然这些都是我自己的感觉，没有绝对。教徒也有问一些认识的朋友，有些人反而是比较喜欢与 75RT 打起来的声音跟手感。就像前面说的，每个人感受都不同。不过就稳定性来说，与 75RT 使用的万磁王轴的确会更稳定一点，不像 K75 Lite 会有明显的晃动，这点真的非常好。接下来网页驱动网址我会放在说明栏，这是主要分享与 Q-RT 制定义的方式，跟一个教徒觉得超级好用的功能。首先上面有5个区块，平常的一些灯光组合按键或者磁轴自定义触发键程功能，都可以在这边找到。那中间的性能设置就是触发跟回弹的自定义，在普通模式下可以设定基本的触发值跟回弹值，但要注意这边的触发跟回弹行程是用整颗轴体下去看的，也就是说，如果轴体总行程是 3.5 毫米，我们设定触发行程在1毫米，回弹 0.5 毫米，它会固定在整颗轴体上面下来的距离1毫米的时候触发，松开会在距离 0.5 毫米的时候中断触发。那如果要玩射击游戏，我强烈推荐到进阶模式，使用快速触发，就是开启 RT 功能。这边是动态感应，一样设定触发行程在1毫米，回弹 0.5 毫米的话，就变成按下距离有到1毫米就进行触发，松开有到 0.5 毫米距离就中断触发。触发行程我直接套用与 75RT 官方预设的瓦罗兰设定，触发跟回弹预设在 0.04 毫米，并且勾选底下的 AD 后覆盖功能，等等会跟各位分享这功能到底有多好用。另外，如果有自己想要的设定，也可以自己调整。但特别提醒一下，虽然与 Q-RT 灵敏度可以调到 0.01 毫米，但我们的手不是机器，过度追求极限的话，键盘太过灵敏反而容易误触，这边要特别注意一下。那接下来是 Posa X-Lite V4 Quiz 联名版开箱，我买的是 Size 1大小，那它的配色我认为跟与 Q-RT 线2音旗舰版特别的搭，这也是我买它的原因。里面有附一个小公仔，像武士又像海盗，超帅的。然后我手上拿这个东西是公仔的底座，同时也是 Posa 的 8K 接收器，这东西单独卖要850元。那我其实蛮好奇，这款联名款的接收器能不能跟一般版接收器一样，支援 Posa 其他有 XS1 感应器的滑鼠？如果可以支援，这接收器对我来说会比联名款的滑鼠更有价值。未来更换其他的 Posa 滑鼠，我还可以继续沿用。但官网没有特别说能不能支援，手边我也没有其他的 Posa 滑鼠可以试，只能说可能性非常大。剩下的配件就是传输线兼充电线，
然后这次使用的滑鼠垫是在1年前购买的健将疾风椅，虽然它现在看起来旧旧的，但依旧有不错的控制力。接下来接上传输线，开始设定滑鼠。设定软体我会把它放在说明栏。平常使用的话，我会将 DPI 设定在1600附近，来搭配我的4K 萤幕跟直立式的 Full HD 萤幕。回报率我是选择8000赫兹，延迟只剩下 0.125毫秒。不过8000回报率 ，CPU 需要花更多精力去询问键鼠的状态。CPU 性能不够的话，长时间玩游戏可能会有没有反应或者出现延迟的状况，这时候就必须稍微降低回报率，来获得稳定的使用体验。那经过测试，我的 9800X3D 实际使用下来并没有遇到上述的问题。滑鼠重量原本官方规格是52公克，但我换了玻璃鼠贴，重量变成50公克，更轻了一点。鼓铃声音非常小声，闻起来阻力不会很大，中间按起来需要施加大一点的力，就是比较硬一点，避免滚动的时候误按。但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轻脆一点的，比较适合我的胃口。左右键使用光学微动，按起来不会太清脆，但也不会太硬。对我而言，手感是适中的，用到现在也没有误按过一次。侧键按起来也算是好按的，实际滑起来一开始因为装了玻璃鼠贴，加上本身滑鼠很轻，滑起来几乎没有任何阻力，有点不太适应。但滑了1天以后，我就完全回不去之前的滑鼠了。现在我使用 X-Lite V4， 就是有种随心所欲的感觉，尤其是玩射击游戏需要抬鼠重新定位的时候，我几乎感受不到重量。好，说了这么多，不玩几场游戏说不过去。不过在开始之前，我先分享一下，我为了在双卡补帧达到最低延迟所进行的设定。机体部分，我会开启华硕的 ESPO Trick， 延迟是67奈秒。N 卡会开启低延迟模式，并且设定超高，画面帧率会设定为72 FPS。背景应用程式的话，因为没在使用，也不用设定太高，这边改设为72，之前设定是144。AMD 这边就是开启 AFNF 补帧功能，并开启减少输入延迟的功能，帧数限制144。键盘套用 AD 键后覆盖，开启之后能在 A 键按的情况下，按 D 键就能瞬间反应往右边移动，不用等 A 键松开，减少操作时间。反过来也是同样状况。这设定搭配磁轴的快速触发功能，的确能在游戏中发挥非常大的优势。实际上，我也玩了几场塔可夫，体验相当不错。经过刚刚的设定，使用这组键鼠，即使现在开启 AFNF 补帧，但我的输入延迟跟画面非常同步。另外，我也有玩几场《魔物猎人》，虽然它不是 FPS 游戏，但用这组反应就是会再快一点。所以也不是说一定要玩 FPS 游戏才需要上到低延迟的键鼠，不如说这是一个电脑体验上的全方位提升。在日常使用或玩游戏，这2个8000赫兹回报率的键鼠，就是可以让我感受到人机一体的体验。另外，这个配置从某方面来说也算蛮有趣的。键盘重到堪比砖块，但滑鼠却非常轻，这2个极大的反差却带过良好的使用体验。而且这组键鼠实在太漂亮了，每天回来打开电脑看看桌上的摆设，都是一种视觉上的享受。尤其羽丘 RT 的键帽，绝对会是我人生的一大收藏。那谢谢大家看到这边。我不是用过很多键盘的滑鼠玩家，有些地方可能讲得不够好，或者没有讲到，欢迎大家在底下留言发问或者指正我。我是教徒，喜欢我的影片欢迎订阅、按赞跟分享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